我收到。那开始了，好吗？有吗？感觉很自然，是你的脸感觉很自然。对，你要低下去，你要低下去，这没办法架高一点吗？这个是因为你有一点点头背，你刚刚往下看的时候没有啊，没有啊，因为我不想要弯腰。有这样子的，有，有我不行，你这个会往上一点啊。没有，先开始了，开始了，已经开始了。嗨 ，OK， 我们今天是第一集嘛，其实我们一群年轻人想要带着大家一起到花莲的各地去认识花莲的素食，然后其实素食也可以很好吃，因此我们这个节目叫做吃播，吃的直播。每天不同的人一起来吃饭，那重点是在用肚子翻滚素食的花莲，花莲有很多好吃的素可以给大家介绍。那我先介绍一下，今天我们好几个人哦，自我介绍一下好了。Hello， 大家好，我是佩珊，我吃素11年，哇，吃全素已经6年喽。哇，厉害！我是敏轩，我才刚开始吃素，然后现在在挑战。Vegan 30天，你吃素多久了？我吗？其实蛮难，现在也才几个月。你才吃素几个月哦？他就挑战 Vegan 30天。来，学姐讲一下。Hello， 我要这个都没有这样子。Hello， 大家好，我是嘉欣，我吃素15年了。这样好，可以。嗨，大家，我是文婷。那我从17岁吃素到现在17年了。那我被那个baby。反正他一直邀到今天好，我就干脆答应他30天的 vegan。但是呢，不管怎样，你是不是 vegan 都没有关系，重点在于你吃素嘛。那我们先介绍一下好吃的素食。今天来自这个地方叫饮食来。那我介绍一下我的好了。好啊，我喜欢吃这里的蚵仔煎，因为我今天是吃素，最后一天压根就不能吃鸡蛋。这个叫做蚵仔煎，有看到吗？素食的，哇，这里的蚵仔煎真的很好吃，你不一定要吃荤的蚵仔煎，素的蚵仔煎都可以让你觉得哇 nice。里面有蚵仔煎啊，我也不知道，反正就吃下去就好吃啊，有海带，有菇菇，还有反正就是好吃就对了啊。蔬菜，然后好到你介绍的是什么？我今天吃的是，你拿进来一点。好，凤梨炒蛋。太厉害了！它其实有可以加蛋的，可以没有加蛋的。然后因为我在响应那个素这个 vegan 30天，所以我吃的是不加蛋版本。哇，OK，哇，还有嘞，那你吃什么？好的，大家好，因为我是 vegan，所以我今天点的是非常好吃的麻酱面，真的非常好吃，而且它的面是 QQ 的，你可以看到它有出肉燥，然后麻酱面有非常浓郁的口感。等一下我们开始吃，这跟荤的差不多吗？这个其实很好啊，我觉得为什么？香味。这个可以来推荐来吃，这个可以来硬食来嘛，硬食来，一碗多少钱？哦，60块 ，OK 啦，60块可以了。哎，这个什么？然后今天我为了推出特别阿亮鸡排的吗？这个？是黄金豆腐。哦，这个就跟阿亮鸡排炸豆腐一样啊，这个非常有可以吃。富含高蛋白质。多少钱啊？我另外加60块就付了这3道。哦，太棒了，还有2个小菜。可以，所以要早吃的话来找他来提供。是，然后这个是海带，这个是叫做素食界的的鱼油。哦，哇，看一下，对，它其实富含钙质，所以你不需要喝牛奶，你就可以补充到钙质，而且还可以抗发炎，非常多的膳食纤维、抗血栓等等的。我们现在变成那个营养节目，对，健康，对，可以尝试。然后还有1碗蔬菜汤，还有鲜菇，所以营养价值非常足够，大家不用担心。那我们就开动了，可以开动好，我了。们就吃一口，然后就结束今天的吃播。明天的话，明天我们再介绍另外一个地方，请大家一定要追踪我们的花东区池青，对不对？花东区嘛。是。好，然后希望如果你是在别的地方没关系，你可以开一个翻滚吧那个吃，应该是什么哈？哦，用肚子翻滚吃的台北，用肚子翻滚吃的台南，用肚子翻滚吃的新加坡，用肚子翻滚素的，应该是用肚子翻滚素的马来西亚，全世界一起来响应这件事，一起吃素。对。然后我们先你们赶快吃吃的时候呢，我来补充一下，今天我从3月3号8月要劝300个人响应素食30天，或者是 vegan 纯素30天。那今天大家猜猜看，7天来我募到多少人？我是其中一位，我刚刚被募到，还有这位姐姐是其中一位，也有大家的响应，然后还有全世界，我邀约从加拿大、美国、
同国家的朋友呢，已经有100个人响应了，今天没错，7天来，所以真的很感恩大家响应。那在现场的朋友，如果想要响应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我会再去跟你分享一些相关纯素的或者是梳洗的讯息的。去哪里看啊？就是直播下面留言直播太好了，那我会直接，我们要善用这个平台。好，对我们后面还看到一个熟悉的面孔，哎，路人甲，哎，没关系，他的面，哎，路人甲，我看了，好，好了，哎，我要吃一下我的蚵仔煎啊，这个蚵仔煎真的很好吃哦。天哪，你看这个酱，这个麻酱面的味道超好吃的，大家一定要来试试看，非常香浓的麻酱。其实素食有非常多好吃，不止好吃之外，还可以护身不杀生。最重要其实就是健康跟环保。对啊，好处多多，大家可以多来follow，就可以多吸收到更多知识了。天哪，这个麻酱好浓哦！我马上来吃一口给大家看，你看看。哇哦，天哪，汤匙，是，谢谢。要不要拿到这样？来，大家看一下，这个烟都冒出来了。好香浓哦，麻酱面。你刚刚有遇到路人哦，有路人都看到你，现在继续讲话，我们还是看得到你哦。路人吃下面。OK，那我就 goodbye 咯。用肚的翻滚，用肚子翻滚啊，翻滚树的花莲。再一次哦，1、2、3，用肚子翻滚树的花莲。